阿银，阿银，阿银，你怎么了，阿银？你在干嘛呢？龙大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这么客气呢？我刚想说买个花装试一下，谢谢。哎，这花是……我知道，你送我的吗？哎，我是来找阿银的，我们今天不太方便。 没什么不方便的呀，进来吧。哎，其实呢，我今天想约你。其实今天约什么都不方便。不是，你让我先进去。哎，李东大，我好心劝你啊，纠缠不休是泼皮，死缠烂打惹人烦。我还就是惹人烦了，我哎，我哎哎，我不要了，不要，我啊啊，疼疼。哎，志远，这个不算无名指啊。 疼，疼疼疼疼疼疼疼！轻一点。你为什么那样对龙大？我乐意。你脖子倒没什么问题，需要注意的是你的腰。从这儿，悬殊、命门到腰阳关，再这么长期做下去，华佗都救不了你。 就是。